周深不只是他有独特的嗓音了，还有无数个经典的舞台。在《天赐的声音》这档综艺节目中，周深为大家带来了一首又一首惊喜的舞台，与康姆士乐队合作的舞台还被评为了金曲。在这里来盘点一下周深与几位歌坛大佬合唱的歌曲吧，来看看是不是大家都印象犹深。周深萨顶顶左手指月，周深与萨顶顶合作的左手指月，两位可以说是神仙打架，高音效果超赞，如此震撼的效果相信小伙伴们也是赞叹不已。周深和萨顶顶的声音都在超高音区，两人的声音穿透力又是那么的强，所以才让人有了回味无穷的名场面。李克勤天下有情人，周深与李克勤的合作可以说是首首都经典，对天下有情人格外印象深刻。爱怎么做怎么错怎么看怎么来怎么就如此生相处，爱是一种不能说只能唱的滋味，是我以后不醉不归，有谁懂那各种滋味，爱是迷迷糊糊天地初开的时候已经盛放的玫瑰，爱是踏破红尘望穿秋水，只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，爱是一生一世一次一次的轮回，不管在东南和西北，爱是一段一段一丝一丝的是非，交由情人再不能够说再会。他们歌声细腻，互相衬托，将这首歌曲唱到了心里。这首歌曲的高音荡气回肠，情绪细腻到洗涤灵魂，你们有没有同感呢？周深、腾格尔，大鱼的天堂。两人合作的这个舞台带有浓厚的个人色彩，又互相成全，在一个交叠的空间，让听众感受鱼儿可以在大草原疾驰，骏马可以飞入天际，他们创造了一个神奇的新世界，美得无与伦比。周深嗓音的清亮与美好与腾格尔老师的苍凉的叙述性衬托着，更容易打动人。周深、邓丽君，小城故事，漫步人生路，大鱼，这是一个难得见到的舞台，通过先进的技术让周深与邓丽君合作，真是满足了很多人的心，也只有周深才能与他会有如此精彩的舞台了。每一首歌曲都是那么的动听，周深高超的和声演唱技巧也是真实的展现，令人难忘的舞台。周深、梁龙，算你狠，因为对这首算你狠上头了，所以才会想到了这个话题。在天赐的声音舞台上，周深与梁龙的舞台真是看不够的，他们也是收放自如，嗨翻了。方言 rap 还有两人独特的嗓音都让人无比的喜欢，你们被这版算你狠圈粉了吗？周深与几位歌坛大佬合唱，多种风格完美驾驭，一个比一个精彩。你们还有哪些难忘的歌曲呀？欢迎在评论区里多多留言。